晚间新闻由国泰银行赞助播出。梦想与未来，国泰银行与您同行。川普称移民毒害美国协议。台湾情报部门称中国散布虚假信息。东西海岸迎来降雨大风。各位观众晚安，欢迎收看12月18号的华语电视晚间新闻，我是于欣伦。前总统川普在周末的一场竞选活动中发表了极富争议的言论。这位共和党初选的领跑者称，移民正在毒害美国的协议，甚至引用了普廷的话语来抨击美国民主的腐败。对此，就连一些共和党高层也对他的激进话语感到了担忧。They're poisoning the blood of our country. That's what they've done. 前总统唐纳德·川普在过去这一周末的竞选活动中，对无证移民发表了令人不寒而栗的评论。They poison mental institutions and prisons all over the world, not just in South America, not just the 3 or 4 countries that we think about, but all over the world. They're coming into our country from Africa, from Asia, all over the world. They're pouring into our country. 目前距离爱荷华州的共和党党内初选还有不到1个月的时间，这位前总统正在加紧反移民的言论，而该州的民调也显示，川普在该党内依然处于绝对的优势。He's not only ramping up the authoritarian and racist language and making it more explicit. There's a policy agenda behind it as well. I mean, he is running on a much more militant agenda than he ran on, certainly as president in 2020. 除了血液毒害这一争议话题之外，上周末川普还引用了俄罗斯总统普廷的话语，称美国的民主已经陷入了腐朽，甚至赞扬了另外2位专制领导人，称匈牙利总理维克托·欧尔班深受尊敬，还强调北韩领导人金正恩非常友善。包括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克里斯蒂也对近期川普越来越激进的言论表示了担忧。My reaction is that he gets worse and worse by the day, and voters better start paying attention to exactly what he's saying. 拜登的竞选团队则将川普的这番言论与希特勒的种族清洗政策做了比较，因为希特勒在他著名的个人传记《我的奋斗》一书中，也用了血液中毒这种方式批评了种族和移民的融合。对此，就连共和党内的大佬林赛·格瑞姆也颇有微词。他说自己依旧会欢迎所有的合法移民来到美国，而前总统川普有时会以一种连我都无法同意的方式来表达自己的观点。台湾情报部门近期公布了一系列外部势力影响台湾大选的指控。该部门的官员称，他们有证据表明，北京就是在台湾散布一系列假讯息的幕后黑手，而他们的目标就是帮助对中国友善的候选人赢得下个月的总统大选。虚假信息正充斥在各大社交媒体上，伪造的影片、篡改的音讯，为台湾即将举行的总统大选蒙上了一层阴影。台湾的高阶情报官员表示，中国政府的目标就是增加被认为对中国更加友善的候选人赢得下个月总统大选的机会。一位高级安全官员透露，中国领导层曾在上个月召开了秘密会议，制定了一系列干预选举的计划。该会议由王沪宁主持，他作为党内的第4号人物，同时也是中国宣传部的主要负责人。他命令官员们在行动时要显得更加谨慎。情报部门还说，中国军方也参与其中。著名的心理战部队解放军311基地正在针对台湾进行虚假宣传，而中国方面则一直声称台湾选举纯属中国内政，不允许任何外部势力干涉。对于台湾来说，中美的对决将势必对大选的进程产生影响。President Biden told President Xi not to interfere in Taiwan's election. Is China going to listen to that? I don't think so, because they keep doing it. 沈伯洋是国立台北大学犯罪学研究所的所长，同时也是一位政治家。他正在为民进党争取立法席位。自2016年执政以来，民进党优先考虑的就是与华盛顿的合作，从而取代与中国越发割裂的政治和经济关系。他也谈到了对于中国来说影响中间选民的重要性。For China, it's all about how to sway the people in the middle. I mean the swing voters. 沈伯洋表示，影响的方法包括了散布虚假信息，故意制造恶意谣言，放大对北京有利的言论，抨击那些对华强硬的政治家，
甚至谎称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萧美琴是美国公民等等。Usually, we have lots of rumors and disinformation, but not so political. And now, because of the election coming, and there's many political and malicious ones. 台湾事实查核中心的董事兼执行长邱嘉怡严峻的警告称，假信息已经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而且除了心理战之外，官员们还指责中国进行了大量的军事和经济胁迫。上周五，北京正式启动了对台湾的贸易调查，这可能会在大选的前几周对台湾的经济产生巨大的损害。今年的假日旅游周将在暴风雨中拉开序幕。东北部和东海岸的多个州都在今天发布了暴雨、大风和洪水警报，整个地区有70多万用户停电。由于航班影响，机场排队时间越来越长。Opened the door, all kinds of smoke, debris. My son was having a minor panic attack. 蒂姆沃尔什在马萨诸塞州的车道上被大树压坏了3辆车。在接下来的几个小时里，东部沿海地区将遭遇暴雨、大风和洪水。他是数百万受灾者中的一员。预报员说，整个地区的大部分洪水警报和强风警报到周一傍晚会有所缓解，但东海岸北部，从马萨诸塞州到缅因州，可能会持续到周二早上。这也意味大量航班的延误，在过去的24小时内就有超过2500个航班延误或取消。而在西海岸，雨量虽然没有像东部那么可怕，但加州的居民们还是会看到多雨的一周。目前有2个风暴系统瞄准着南加州，旧金山和奥克兰预计降雨量将在今明2天内达到1英寸，预计沿海地区将出现每小时40英里的飓风。紧接着到了周三，第2场风暴就会接踵而至。洛杉矶本周几乎看不到阳光。根据国家气象局的说法，民众最好在恶劣天气到来之前尽快清除家中排水道和雨水槽中的碎片，防止阻塞。也建议检查车辆的雨刷和轮胎胎面。从周二至周五，洛杉矶地区白天气温将降至60多度，整个南部地区的夜间最低气温也会降至40至50度，但在山区和高海拔地区，气温甚至会降至30度左右。拜登政府希望国会能在圣诞和新年假期之前敲定对外的援助法案，其中就包括了对乌克兰的600亿以及对台湾的74亿援助金。不过，共和党方面则还是希望加强边境管控，增加庇护申请的条件难度，以防止未来的移民危机。国会中的民主党人和共和党人正在努力，希望在假期之前就美国边境问题达成一致，但时间所剩无几。They understand that the border is broken, that glass ceiling has been broken, and we've got to stop this dangerous immigration that we have coming to our country from all over the world. 拜登总统称有必要为乌克兰反俄战争提供更多的资金。民主党表示，在某些程度上，这与美国自身的国家安全有关。For us to fail to come together and support Ukraine in their ongoing fight for freedom against Russian aggression would be a huge gift to Vladimir Putin and Xi Jinping and Hamas. 共和党方面则表示，除非改变移民程序，否则就不会愿意在乌克兰的问题上让步。We're helping Israel, and jihadist groups want to hit us to punish us for helping Israel. I will not help Ukraine, Taiwan, or Israel until we secure a border that's been obliterated. 目前关于边境移民问题的修改意见中，就包括了提高寻求庇护者的可信标准，并加强快速驱逐程序的使用范围等等。People in this country are furious at this open border crisis. It's why it's so imperative that the Senate and the House work with the president to come up with a national security package that puts the country above everything else. 民主党方面希望能够在假期之前敲定援助法案，但15名共和党参议员则呼吁国会能够召开特别会议，从而留出更多的时间来讨论边境的移民危机。以军公布哈马斯巨大地道。休息过后来看国际新闻。以色列军方昨天公布了几段最新的影片，展示了在加萨地带发现的巨大哈马斯隧道，其最宽的区域足以让坦克、战车通行，内部配备完整，包括电力、通风和通讯系统。
这些隧道的存在也让以军消灭哈马斯的目标变得更加困难。以色列军方在周日发布了最新的影片，展示了他们在加沙地带所发现目前最大的哈马斯隧道。过去我们可以看到以色列军方发现的隧道，人们必须要排成一列才能通过，非常狭窄。但最新画面上看到的这条隧道宽度足以让一辆大型的车辆通过。据以色列军方称，其深度可以达到地下50公尺，配备了从电力到通风和通讯系统的一切功能。以色列军方还表示，这条隧道也只不过是更广阔的隧道网络中的一小部分。该网络全长预计可以达到 2.5 英里，非常靠近以色列和加沙之间的关键过境点。该区域被称之为艾雷斯过境点，也就是哈马斯武装分子在10月7日发动袭击并随后进入以色列的关键地点。其大小和规模也表明了哈马斯建造这些隧道网络的能力。哈马斯此前就已经声称过，在加沙底下有着数百个这样大大小小的隧道，这也让以军的推进行动变得非常缓慢。而今天到访以色列的国防部长劳埃德·奥斯汀也谈到了两国未来的道路。So the United States continues to believe, as we have under administrations of both parties, that it is in the interest of both Israelis and Palestinians to move forward toward two states, living side by side in mutual security. 以色列目前正在因为对加沙地区的狂轰滥炸而遭到不少质疑的声浪。奥斯汀此行也与内塔尼亚胡再一次谈到了这个问题，希望以色列国防军能够尽快进入到战争的下一阶段，从而减少无辜平民的伤亡。北韩周一发射了一枚远程弹道飞弹，推算飞弹射程可达15000公里，足以涵盖美国全境。在之前几个小时，北韩还刚刚发射了一枚短程的导弹。美国、日本和南韩齐声谴责北韩试射飞弹的行为。南韩军方今天指出，清晨北韩半岛东部海域侦测到一枚不明弹道飞弹，是北韩在不到12个小时之内再度发射的飞弹。南韩联合参谋本部表示，当地时间星期一早上8时24分，北韩在平壤一带发射怀疑洲际弹道导弹，导弹飞行约1000公里之后落入朝鲜半岛东部海域。从轨道推算，这支导弹的射程可以达到约15000公里，覆盖美国全境。南韩召开国家安全保障会议，听取军方报告和探讨应对方案。北韩短时间之内连续发射弹道飞弹，不排除与美国维吉尼亚级核动力攻击潜艇密苏里号17日停靠南韩釜山海军基地有关。这是北韩今年以来第5次发射洲际弹道导弹，距离其7月12号试射使用固体燃料的火星18型洲际弹道导弹有5个多月。南韩总统尹锡悦向军方下令，要以压制性力量迅速反制北韩任何挑衅，并同美国高度保持联合防御态势。政府需要加紧落实韩美和咨商小组的各项工作，进一步增强韩美对北韩延伸威慑执行能力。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在亚洲零排放共同体会议上致辞时说，强烈谴责北韩发射导弹，对地区的和平稳定构成威胁。美国白宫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跟南韩国家安保室室长赵泰庸和日本国家安全保障局局长秋叶刚男通电话，三方一致谴责北韩这次试射，明显违反联合国安理会多项决议案。北韩国防部发表声明说，批评美韩是军事流氓，透过演习展示武力和核战等计划加剧紧张局势。澳洲连续多天暴雨引发洪水，导致机场关闭，交通中断。大堡礁多个旅游城镇交通被切断，甚至有鳄鱼随洪水游进城中。当局敦促北昆士兰州的数千人转移到地势较高的地方。上周，在昆士兰州北部肆虐的热带气旋贾斯珀已经转为热带气压，但豪雨仍在持续。截至到星期一，灾区的凯恩斯的降雨量已有2米，街道洪水泛滥，大量房屋被淹，超过14000间房屋断电。虽然已有数百名民众获救，但是有许多民众仍然困在家里。不过尚未出现人员伤亡。凯恩斯机场星期一的所有航班都被取消或推迟。社媒平台上的视频显示，
停机坪的积水已经淹没到飞机底部。机场运营方说，自星期天开始，机场的水泵一直在排水，但是仍然抵不住积水增长。昆士兰包括北部的丹翠河以及南部的英厄姆河等多条河流，水位均超过洪水警戒线，甚至已经打破或可能打破1977年的记录。有多间房屋被洪水围困，有洪水涌入民居，水深接近膝盖。被洪水淹没的溪流中，甚至有鳄鱼出现。不少当地居民都称，从未如此近距离地见过鳄鱼。昆士兰州州长迈尔斯表示，会动用一切资源确保民众安全。澳洲总理阿尔巴尼斯也说，国防人员随时候命，支援昆士兰州的震灾重建工作。当局已派出直升机协助有需要的人撤离。受厄尔尼诺现象的影响，澳洲近几年来发生一系列自然灾害，包括严重的干旱、丛林大火、近年破纪录的洪水等。研究人员警告，气候变化加剧了丛林火灾、洪水和气旋等自然灾害的风险。现在让我们来看地方新闻。洛杉矶警察局近日历史性的将周宝来晋升为副警长，也成为了 LAPD 历史上的首位亚裔副警长。周宝来在多年的服务中，以其在社区警务和刑事侦查方面的杰出贡献著称。他的晋升能够为洛杉矶警局的多元化进展提供宝贵的价值。罗省中华总商会近日为资深警官周宝来举办了一场庆祝活动，以纪念他被晋升为洛杉矶警察局副警长。这一历史性的成就标志着他成为该局首位担任此职位的亚裔美国人。I've been on the Los Angeles Police Department for 33 years, and it's an honor to represent not only the LAPD but also the AAPI community, as I've been part of it for many, many years. 周宝来的晋升不仅代表了 LAPD 在多元化方面取得的重大进展，也是对他多年来在公共安全和社区服务上卓越贡献的认可。周宝来在1990年以预备役警察加入洛市警局，自此以后在该警局工作长达33年。他曾在警局内多个部门任职，包括巡逻、风险管理、营运局、危机处置、LAX 机场等。凭借其出色的工作表现和对公共服务的热情，逐步晋升。今天很荣幸能够帮 LAPD Assistant Chief Chow 来帮他做一个 meet and greet 将他来介绍给大家。因为我们玩这100多年历史里面，就洛杉矶市警察局第一个华人当我们的副局长，这个觉得非常荣幸的。我们的安全啊，大家都很顾虑，所以我们希望能够 Chief Chow 当了副局长以后，能帮助我们做更多的事情，令我们的社会，令我们洛杉矶更安全。在洛杉矶，治安问题一直是居民关注的焦点。近年来，面对日益增长的犯罪问题，如打砸抢的猖獗，周宝来也强调了洛杉矶警局为此所做的对策。Oh, well, we have seen an increase in smash and grabs, but we have a organized retail crime task force that is working in the community to make sure that we're identifying the groups that are working and holding them accountable. 在这座多元文化交融的城市中，周宝来的领导和经验将为提升洛杉矶的治安和增强社区信任起到关键作用。加州的兰开斯特市在过去的周末发生了一起惨剧。一名4岁男孩在路怒事件中遭到枪击，尽管他的父母第一时间将他送到医院，但无奈不治身亡。嫌犯目前已经被捕，疑似是帮派成员。该市的市长也表达了自己的震惊和哀悼。周五晚上，一起致命的路怒事件夺走了一名学龄前儿童的生命。警方封锁了 Sierra Highway 的部分路段。调查人员说，就在这段路上，一名4岁的男孩坐在父母车的后座时遭到枪击。副警长说，就在7点30分之前，他们一家人外出购物时被一名凶狠的司机截停。该司机开始尾随他们，然后将车停在他们一家的车旁，并与他们并排行驶时开枪射击。调查人员说，小男孩的躯干被击中，他的父母开车把他送到医院，
但很可惜在医院内宣布不治身亡。兰开斯特市长也对此表示了哀悼和震惊。I know that they attend church regularly. I've talked to members of the church they go to. You know, the entire congregation is just devastated. I mean, could you imagine? 市长说，45天前，市政府安装了一个由摄影机组成的安全网，这些摄影机和受害者的车载摄影机一起，帮助警方迅速找到了枪手。他们以谋杀罪逮捕了一名29岁的男子和一名27岁的女子。Well, it's multifaceted, but you know, we've got cameras everywhere, but we also have these flock. They're called flock cameras, and we pretty much know at this point anybody in the city's license plate, and so we're able to track it. You know, you do something at point A, we can track you to point B. And then it's a question of getting the warrants and going in and making the apprehension. The message we hope gets out there is, you know, if you're a criminal, you probably shouldn't come to Lancaster. 调查人员还没有公布嫌疑人的姓名。市长说，这些肇事人员与黑帮有关。稍待回来要看前进华尔街。欢迎回到华语电视晚间新闻，来看今天的前进华尔街。好的，主播一起来关注一下周一美股收盘的最新情况。周一美股呢是小幅高开的，三大股指此前已经是连续7周上涨，道指在周一午盘呢最高上涨至3793.45点，再创盘中历史新高。上周美联储的政策立场转向，提振了市场的情绪，但在这个周末，许多央行官员都认为市场对美联储明年降息的预期过度。尾盘主要股指维持涨势，科技股涨幅领先，高盛上调了2024年美股的预期，市场继续关注美联储的货币政策路径。道指收盘呢上涨0.79点，收报在37,305.95点；纳指上涨90.88点，收报在14,904.81点；标普500是上涨21点，收报在4,740.55点。那最近公布的一系列经济数据显示，美国制造业表现仍然疲弱，对经济增长形成了一定的拖累。高利率继续打击美国经济中的商品生产领域。制造业未能改变弱势，在一定程度上影响美国经济表现。供应管理学会12月初公布的数据显示，11月制造业指数为46.7，与10月持平，不及预期，为连续13个月萎缩，这是美国近20年来最长的萎缩周期。尽管如此，有分析指出，目前看来制造业疲软尚不足以使美国经济陷入衰退。另外，12月份美国住宅建筑商信心5个月来呢首次改善，得益于抵押贷款利率下降，推动潜在买家流量和销售预期上升。随着抵押贷款利率跌至8月以来的最低水平，明年住房需求呢至少会稳定的可能性开始增强。不过，尽管利率下降，按揭利率仍然是2021年底时的2倍之多，而且房价呢仍然是处于高位。周一公布的报告显示，潜在买家流量指数出现5个月来首次攀升，预期销售指数呢达到3个月的高点。好在个股方面，苹果公司呢周一宣布将因应美国国际贸易委员会的裁决，暂停在美国的 Apple Watch 销售。该裁决呢与脉搏血氧仪的专利侵权纠纷相关，将从圣诞节开始生效。不过，上述产品仍然可以在美国以外的地区购买，并且之前购买的带有血氧测量功能的设备不会受到影响，将继续正常运行，不会有任何的变化。那在周一盘中，苹果股价呢是跌约1.4%，收盘时苹果收报在195.89美元每股。好的，以上就是华语电视记者李维京在纽约带来的报道。
以上就是今天12月18号的华语电视晚间新闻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是于心伦。在新闻的最后，要祝你有个美好的夜晚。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晚安。